脐跟络铁大概都会同时分开，或是络铁先走，脐再走，哦，那就看你的熟练度了。然后我们只要把线靠过去，加热，这样子就好了。先肚脐，因为线已经有肚脐了，线已经有肚脐了。我们先肚脐吧，要打开来切脐，剪脐，放下来剪脐，剪脐，放着，压一下，就很漂亮。要剪脐啊，贴平剪脐，铁片跟电池片剪脐，可以的，这样子就可以了，可以，因为我们还会放热冲泡。这样子，那一定会搬回来。他如果继续回来，因为搬回来他会断，不会断，不会断。所以，所以是。